前，请大家检查一下麦克风是否关闭。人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绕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显迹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显纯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尽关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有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百阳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子与子离苦轮。26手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归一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骨枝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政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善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肱骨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乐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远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雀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
寿延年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果佛。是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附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即是群生照三千，功成无事可大天。我用真经闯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显迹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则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风韵道显纯，青红韵一溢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尽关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金万点涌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治愚子离苦轮。二六十手一，七草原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亲身照世间，几人行事归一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无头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智慧遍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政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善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积功谷，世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普渡前缘亨利贞。诵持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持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奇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必殃得安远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
996众远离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恶却除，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仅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保佑康安寿延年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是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叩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气土，天下神归不安宁。心在人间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桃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色在中央。桃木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山寨法兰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说话，当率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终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祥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发显神通。车旗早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猿人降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五行赤令即下生，收佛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黄粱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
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玄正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冯福玉石前贤，回向于冯福玉石前贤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愿逢福玉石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愿洪福玉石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在随菩萨下阎浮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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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后学今日学习导读完毕，感谢大家。谢谢玄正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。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晚安。组长晚安。各位前贤慈悲，感恩。点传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啦，晚安，感恩啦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领任晚安，江老师晚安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